洋洋参差的睡觉画风，你以为的洋洋睡觉？我睡觉不打呼噜，我睡觉不打呼噜。跟你睡在一间房，第二天我夸你了一个优点，记不得了。我们睡在一起，大胆的说，我们睡在一张床上。大胆的说，我们睡在一张床上。我睡觉不打呼噜，睡觉不打呼噜，又叫睡觉什么？睡觉很安静，很安静，很安静。睡觉不打呼，但洋洋睡觉就是放屁屁。啥？那洋洋放屁，我听到的，对吧？很严重的放屁屁，好像把我炸醒了。啊，孩子很正常，乐他就不好意思。正常的。你看，从来不会这样的。前两天吃坏肚子。来，宝贝儿，我真的厉害了。洋洋把我身保护碎了一地。洋洋，你睡觉很乖的。睡觉睡边边。的对边。哎，真的，我睡觉的时候不像是很大一张床，我通常都是睡在一个角落，就边边的，很边边的。你以为就这么简单？那如果旁边还有一个人的话，你会睡哪儿呢？你这就扯远了。